你有够阿爸啦！我没有阿爸，你有够阿爸啦！我没有阿爸，是啊，那你要教育我。我没有教育你什么，我只跟你讲的，今天这个殿堂里大家工具如果一致的话，只会让我们这个议会推动工作更加顺畅。拄才做一开始到降息，你是用什么态度在跟我讲话啊？讲母语啦！你讲母语我也尊重啊，你讲啊。靠！你那台是你一直对，我今天我一直怎么样？我一直怎么样？天上升到骨难明，地上天到心难平。是非曲折终有论，善恶到头所现形。感谢主席，邀请部长。好，我们请邱部长。喂，好，部长你好，辛苦。来，今仔日讨论3个主题：国防授权法、RAMPIC 以及这个 AUKUS， 澳洲、美国、英国的同盟。首先呢，想要请教一下，美国国防授权法伊参众两院虽然版本无共，也搁爱总统签名，但是咱对国防授权法国防部了解偌济？国防授权法，我跟委员先报告一下啊。语言是个交通的一个工具，大家工具都能够共用的，会比较方便一点。如果委员坚持要这样传译才对，那我就按照规定，请传译一下再讲。时间并没有办法增加，请传译一下。他要请教我们国防部，陈委员请教我们国防部国防授权法案，我们对美国的作业程序还有我们的看法如何？国防部授权法，它是在研议当中，是经过一个众院、参院等等，它有它的程序。我们看法很简单，任何国家能够帮助我们，帮助我们做一个台湾防卫作战，只要战备准备有力的，我们都乐见。但我们没有办法去参与、去讨论、去智慧，这就是我答案。不啦，咱了解偌济，内底敢有跟台湾有关系的物件？不要传译一下好吧？有没有跟台湾有关系的内容？我刚刚讲的也要传译回去啊，他听不懂。委员，唐中央部长讲的，你敢听有？听有啊。好 ，OK。好。那刚刚讲的再传译。他是说，对于我们这次对于这个美国国防授权法的时候，我们国防部有没有参加？其实我跟委员讲啊，你刚刚讲有的话我都听懂，但我告诉你讲的，这是个工具，大家都有了共同的工具，拿出来就不你卖反击损我啦！那我现在就跟你讲，没有跟我讨论过。不是啦，我是问你，咱台湾有伫内容内底无嘛？我们部长有讲过啊，我美国无甲阮讲这件代志。美国的国防授权法的条文内底有讲到台湾的有几项，这安尼翻译安尼有困难吗？我讲有台湾参加伫内底。我目前看到是没有啊。那他讲的话，大家可以跟我问文，我会看到啊。这个是立院的翻译人员吗？主席，抱歉。这个我们的口译人员哈，这个可以挂这个，他听不懂的话可以用这个来挂。所以部长有挂吗？不，他自己来判断呢、就是这个是提供的服务，我们不能够强制说谁哈，所以他可以自己派人上来做翻译。这个也没有。好，那就这样子，没有关系啊。我认为台湾是一个多元的国家，国家语言发展法，互咱有这个机会。妈妈讲的话叫做母语，母语就是国语。我嘛尊重大家无共语言的人，但是咱免当勉强别人讲话。过去配合着国防部可能台语较听无，我用中文来翻译。今仔日我希望立法院有一个翻译来这边，安尼也袂使。我跟你讲不行啊，他传译啊，对。我们是个多元国家，用母语来做问政执行，您委员认为是应该的，然后也是合理的。翻译拄则就错误啊！你拄则讲唔对，你敢知影？我也没讲不合理，我也没讲不应该。我想，既然要传译的话，就好好的传。对啦，伊翻译都唔对，安尼这是上来负责。伊若翻译唔对，是你翻译要负责，还是？语言的交通是个工具，同样的对话，这个只会把速度加快。但委员没有在听，一定要让传译，我刚刚并没有反对啊。但你反正唔对啊，伊拄则是问你台湾有参加无？我问的是台湾有伫条文内底，这是两件代志嘛。
啊，翻译有问题，即马是委员爱处理，还是翻译爱处理？题外话，像你现在讲的也是一个题外话。那我现在跟你讲，我没有参加。暂停一下。我都无问你有参加，我哪有问你咧？主席共解，这一个服务哈，我们是立法院提供的服务。那么呢，现在也同步在进行。我们的口译人员其实就坐在后面，他也正同步的来进行这个服务。所以在场呢，如果有任何需要这个服务的，我们也都提供这个设备你都可以随时来听。那么这我相信在各国的议会，在这个欧盟的议会、联合国议会都有如此的做法。但是这样的一个做法，并不会去要求或限制任何一个人，他一定要去佩戴这样的一个耳机，然后呢，从这当中来听到他的讯息。所以这个是两个部分的事情。那我想部长这个地方，他如果有其他的方式来了解你的问题，这个是我想是执行内容上面的部分本席现在这边做一个解释。主席，啊，那翻译出状况是谁的责任？这个并不是谁能够负这个，因为我们只能够说，如果口译人员的翻译出问题，那个是在我们的提供服务的合约里面我们可能要去处理。但是如果是他自己本人的理解，你不要说他的人帮他翻译了他自己甚至理解是什么样子的认知，这个我们可能，我想这是社会可以公平的事情啦委员，我先跟你做这样的一个说明。好，我继续质询。各项授权法的版本内底，其中有讲到建议美国甲台湾的国民兵合作，邀请台湾参加2022的 RIMPAC， 以及着提高美台军事力量的合作。翻译先生，请你甲我的话翻译给部长听。对，翻译要紧。国防授权法有没有建议美国的国民兵还要跟我们合作？另外，针对2022年的2022年的这个环太平洋军演，有没有邀请我们参加？我没有看到正式来文的我不予置评。我就到目前我没有看到一个正式的，媒体所报的、委员所讲的，我看到、听到都听到。而且另外，2022年到目前为止也没有接获任何叫我们参加。但以后要不要参加，我们可以做评估，他也一定会跟我们讨论完再做决定。所以今麦国防部完全拢无官方的消息，无美国那边的消息。有消息啊，怎么没有消息的？但是没有正式嘛。所以咱有准备吗？那有没有准备要看我啊？我现在在问你啊。对啊，那我要答复看我啊。还是这题无方便回答。没什么不方便，我就跟你讲，我要准备当中好了。OK， 谢谢你，谢谢。有咧准备真好，因为这其实就是具体美国用国会的力量，希望透过美台这个合作，来影响到台湾，不管是南海或者是太平洋的这个准备程度。那当然，进一步咱来了解南海其实打美国为2月份到9月份，咱就英国、德国、印度这的这个军舰来南海巡环，想要了解一下这个澳洲、英国、美国建立的 AUKUS 战略 partner 关系，部长，你认为这个关系对台海的情势，甲台湾的战略，讲有方向上的改变，还是实际上的这个影响？谈吧。委员，你讲伤紧啊，我重点来翻译一下就是针对美、印、澳还有这个的 AUKUS 2至9月份他们的兵力也都在这个南海那边有一些活动，还有一些合作的案子。那有没有邀请我们这个台湾来参加，或者是有没有关任何的台湾角色？是安呢？到目前没有就这样子。传译表我还是给委员建议一下还是这样的一句话，工具大家都有，为什么不用同样的工具呢？假如为这件事情要变成一个议题的话，那今天不要紧，我们另外开一个议题，我到你那边去谈。今天这工具你坐，其实这是我的技术我走路，保定和你讲吧，对不对？交通的方面要通联很顺畅。做同个工具，你有够阿爸啦！我没有阿爸，你有够阿爸啦！我没有阿爸。今仔日人花过人徛在家，你会叫伊卖玩，你会叫伊学中文吗？看得清清楚楚。
我今仔日人法国人徛伫遮，你我对每个人都很客气气的。你调讲的，每一个人都很客气。我对尊重你的委员，你尊重我，对我同仁都很客气，我没什么阿把过。你可以问我同仁，我阿把过没有？是啊，我无了解，咱两个语言无共，我请翻译到底对做唔对？你敢会当讲我做唔对什么代志？你没有做什么不对，我只建议你，语言是个工具，那明明大家同样的工具，为什么要拿那个不一样的工具来这样弄呢？我想要保护咱台湾的母语，阮有原住民语，有客家话。可以啊，你要会你母语，我没有意见嘛。对嘛，所以咱用翻译的人员，你外国人来，你就袂叫伊讲中文，啥？我伫遮你要叫我讲中文啊？是啊，那你要教育我。我没有教育你是什么，我只跟你讲对，今天这个殿堂里大家工具如果一致的话，只会让我们这个议会推动工作更加顺畅。你加上对，你质疑在不同的工具，我没有反对啊。大哥是你听有，你挑工叫好听无的呢？你明明听有呢，那你怎么知道我听得懂呢？所以我请翻译听无的时候，你样请，你拄则做一开始甲正时，你是用什么态度咧甲我讲话啊？因为你讲你要透过这个传译嘛，那我就有传译嘛。你有需要较请嘛？我不爱跟你讲遐紧的，你以为我这种会谈，就跟外国人来，我私下可以跟你用英语，但这要会谈的话，这是一个尊重，大家一定要经过传译。我请翻译对你无够尊重，爱安怎款才叫做对你尊重？干那一定爱讲中文，较对你尊重，讲北京话较对你尊重吗？你从一就位委员，我去拜会你，就很尊重你啊，你忘了吗？迄和这有什么关系？我咧讲母语啦。你讲母语我也尊重啊，你讲啊。靠，你迄台是你一直啊，冇紧，你我时间谢谢。我意思怎么样？我意思尊重你。你大个问题回答进前就是语言是交通工具，你写这台语想问题我都回答了。你问的不爱问，有没有告诉我们？我们知道不知道？我都回答了。好了。后来就了了嘛，后来。委员，你真的不要这样子，你不要讲搞到最后我们官员好像对你很阿爸，我没有过，我对每个委员、对每个媒体、对我们同仁，我没有这样态度过，我也是好心的劝委员。拜托我用工具用委员以前有过这些，我在旁边看着我觉得日本的地图啊，日本防卫省的资料啦，吼，讲解放军的军舰有经过台湾附近的海域啦，台湾咱这边敢有掌握？你讲帝国？日本讲的啊，你讲帝国的军舰？日本讲中共的军舰有经过台湾周边，国防部敢有掌握？日本说中共的军舰有经过台湾，我们有没有掌握？那说经过台湾，经过哪里？台海上面也当然有，在东岸那个地方啊，在航道以外，他们有经过啊。我刚才也讲得很清楚，我每一个状况，外国船舰我都一样能掌握。对，这怎么会掌握不住嘞？尤其台海就那么窄的范围。无人讲掌握不住啦，我问你，你就回答就好啊。飞龙机咱会报，船啊咱敢会报。飞龙机咱看新闻会看到伊伫 AIDD 遐飞嘛，船啊咱敢会报。船有没有报？飞机有报，船有没有报？船啊咱会公开嘛？都有啊。会甲民众讲嘛？拢有啊，拢有讲，咱较少听到吧？是对外宣布吗？我们都有适时的对外公布。是吗？但是这个新闻我无看到国防部出来讲啊。敢有9月8号日本防卫省，从早到晚都不断的，一出来一架我就报，再出来一架又报，那你来当国防部长好了，对不对？我都知道，但我们也会适切的发布，不要还每天放一下，哎呦又来一架，哎又来一艘，不要搞得人心惶惶。所以咱其实拢有这样，只是无逐件报。无像飞龙机安尼，因为咱即马看起来是飞龙机比每个阶段会报，有严重状况会报，现在都已经报了什么？尤其这几天我们也在报，都是异于平常的，我们都会做报告。部长，我无意要甲你冤家，但是未来我嘛会继续讲台语。那我尊重你的做法，感谢你，谢谢。委员继续讲啊，我也继续发表我的意见了。